那金牛自带主角光环啊，准备好迎接一个令你心跳加速、激动的想要欢呼的大好消息吧！记住啊，后天下午的3点10分呢，这个时刻你们的好运将会如火山一般喷发，标志着你们顺风顺水的幸福新篇章的开始。你们的努力将不会白费，只要奋力拼搏，丰收的果实一定会满满当当。你们的事业呢也将逐步的扩大，财运呢也将步入最旺盛的时期啊！财神爷简直就要成为你们的座上宾了。至于爱情，甜蜜的桃花也即将飘然而至，让你们进入心动不已的恋爱时刻。那看来金牛和对方之间的步调已经开始渐行渐远了啊！双方在价值观念啊，特别是在物质方面的分歧越来越明显。星币国王的逆位呢，真的暴露出了一些隐忧啊，使我感觉到金牛和对方呢，或许在开始计算这个物质投入。金牛可能是出于对于未来的考虑。愿意尽早打下2个人财务的坚实基础，但是星币国王的逆位呢，它显示了对方似乎并不领情啊！你们可能已经因为这些实际问题争吵过无数次了，对吧？金牛对于对方的失望似乎在逐渐加深啊，感觉对方并没有自己那么投入的这段关系。金牛可能会感觉自己已经解决了很多问题，克服了不少困难，但是对方好像一直在拖后腿。金牛已经察觉不到对方的关心和珍惜了，感觉自己像是一个孤军奋战的人。那继续前瞻金牛近期的感情变化啊，我能够感觉到金牛此刻的决心确实是为了未来啊，希望和这个人共同筑巢。那恶魔的逆位呢，就暗示我们金牛认为对方就是那个所谓的对的人，你们觉得彼此合适啊，彼此安心，即便是存在着明显的差距，金牛还是愿意去努力克服。但是现在权杖5逆位可能表示仍然有很多反对的声音存在啊，这个或许包括一些关系良好的朋友，甚至金牛的家人都认为金牛与此人不匹配。然而金牛已经沉醉在这段关系当中，暂时是没有考虑过和对方分开啊。那为了证明这份感情真的可以走到最后，金牛或许已经开始关注于对方的经济状况，希望对方能够有所作为。金牛的初衷确实美好，但是对方没能领悟到金牛的真心，可能这份误解让对方觉得金牛在无理取闹。尽管表面上很轻快的去应对金牛的要求，但是如果金牛过多的介入，对方反而感受到了束缚啊，这就足以解释了星币国王逆位如何去对应初衷啊。在金牛良苦用心面前，对方他没有透彻的理解啊，金牛可能会因此觉得心寒，不知道如何是好，改变现状就显得困难重重。所以现在的金牛请不要急躁啊，让我们进一步来分析对方在这份感情当中的真实想法啊，以及说我们金牛应当如何合理的应对。我个人认为啊，至少现在来看，对方的感情完全倾注在金牛身上的啊。愚人逆位牌的出现呢，我真心的相信金牛具有治愈他的作用，为他的日常生活增添了许多乐趣。对方呢，似乎是认为金牛非常有意思啊，与金牛相处之下感觉到轻松愉快。金牛在他眼中就无异于伯乐，因为愚人牌它象征的正面能量极强啊。金牛的到来无疑是使对方的生活越发的美好，甚至在工作场合，金牛也确实帮助了对方不少。但与此同时呢，紧随而来的宝剑骑士逆位却对金牛有着挑战的意味。其实对方他作为一个典型的风象的代表，我能够感受到他绝对不会轻易的任由金牛摆布了。那金牛呢，或许可以更深入的了解对方他的金星和火星的方位啊，因为我敢肯定对方他的形式带有不少的风象特质，或许还带有射手座的影子。总的来说，他生性不羁自由啊，也不会说轻易的受拘束。他愿意与金牛共同前进，但是进展的脚步却慢于金牛的预期，为的就是能够更好的享受现实啊，却没有能更好的为未来做足准备。两个人的关系的进展或许有所好转，但是对方他心里清楚，家庭背景还有实际情况之间存在着巨大的鸿沟，却也不会说太过于忧虑，不像金牛那样的提前布局。那至于金牛对于对方的某些财务和情感上的插手，恐怕就会让对方感到失去自由，就导致反感。前面星币国王的逆位它的出现就揭露了对方他压根儿就没有体会到金牛的良苦用心，可能金牛也会心寒啊，不知道如何更改目前的相处方式。但是我的建议是呢，金牛不必急躁，找到自己与对方相处的舒适节奏才是关键，就像选鞋子一样啊，适合自己的才是最重要的。别让外界因素左右你们的情感发展，避免受其他人的言论影响，加重自己或者对方的压力，因为那样的话，两个人之间的感情只会逐渐被耗尽。但是回到当初的初心，抛开过多的期望，或许缓一缓脚步，你们才能迎来不期而遇的美好结果。那关于金牛的这一部分先谈到这里啊，希望能给金牛带去一些思考和指导。